这个单元我们再深入来看一下系统方块图啊。以前我们说过系统可以从 SPR 来看，那如果更深入来看，可以包含有结构路径跟空气路径。那我就以这个打击乐器啊，这是一个古巴打击乐器，来说明这个结构跟空气路径的特性。好，如果我们对这个古巴敲击下去，就是施加的打击力，那当书上我们可能可以量到它的外力，那这个古巴本身结构就会震动，而我们常用的就是会量它的加速度。那结构震动以后呢，就会透过空气啊传出声音，我们听到声音啊，那这就是空气路径。那我们通常也可以用麦克风可以量测到声音的压力。好，所以如果我们做测试，就会有所谓的 R test 去量声音，或是 R test 去量震动。啊，当然我们也可以做对应的分析，所以跟你讲 R analysis。好，那如果我们对结构路径也可以去做所谓的模态测试，啊，那去做 P test， 那同样我们也可以做 P analysis。好，那如果更深入从数学上来看，我们可以从三个角度来看这个系统，啊，从物理域的系统呢，啊，那我们这都是外力、加速度、声音压力，这是都是可以直接度量的。那代表系统当然有结构的MCK 或是音空气路径的 MCK。 好，那实务上我们如果做模态分析，就可以得到系统的模态参数。好，那常用的理论分析方法大概就是用流线元素分析。好，所以做了模态分析，我们可以得到自然频率模态阵型。好，那这自然频模态阵型，这是以结构的特性。那阻尼比呢，通常要透过实验才可以得得到。那空气路径呢，事实上我们也可以得到音场的自然频率跟音场的模态阵型。好，这个我们以后再说。那当然对这个系统，我们一般空气对这自然频率影响其实是很小的。好，那同时呢，如果我们做了简谐分，可以得到频率响应函数，像这个就是对应的频率响应函数。好，那在实验上呢，我们常常会用加速柜去量振动，麦克风去量敲击出来的声音。好，那如果我们实际量测的声音，对这个古巴来说呢，会量到时间域的响应。如果我们做频谱分析，还可以得到它频率域的内涵，好，那就可以得到不同频率以及对应的模态阵型的特征。好，那这样就可以了解这个声音所发出频率的特性。那当然我们在不管做分析或实验，都希望能够比对出有很好的结果。好，那以这个案例来看，那当然是不错的，很好的比对。好，我们最后统整一下这个单元。我们在单元最主要来看的是系统方块图，从 SPR 来看，那 P 有结构路径，也有空气路径。那响应呢，我们有音场的声音压力响应，有结构的加速度响应。那我们会透过分析的手法或实验的手法，来了解像这样子的打击乐器的声音响应跟振动响应。那事实上这跟一般的机器结构来讲都是一样的道理。好，这个单元我们就介绍到这里。